放屁惹祸的综合新闻报道，润涛言。上文讲了屁的科学与功能，今天讲放屁导致个人灾难的事例，大千世界无奇不有。一、放屁罚款。小张是北京一家房地产公司的员工，16日晚9时许，他所在的单位开晚例会，他在公司例会上放了一个屁，没想到公司经理当场就宣布罚他50元。京都律师事务所的张念峰律师称，放屁是人的自然生理现象，不是故意或过失行为。如果公司领导以员工开会时放屁为由而罚款，做法欠妥，小张可以与领导协商或找上级部门解决。法制晚报。这位法制晚报的律师纯粹是要害人，被罚款事小，要真为此而向上级领导去告状，结局恐怕要丢饭碗了。难以理解的是，法制报不提依法处理，因为这明显是违法行为。目前中国法律上没有放屁要遭处罚的条文，却建议受害者去找领导告状。由此可见，中国离依法治国还有多远。其实外国人也有因放屁遭罚处罚的事例。汤姆·博尔特曾经是世界最杰出的高尔夫球手之一，由于他的脾气十分暴躁，常常在球场上因粗暴行为被处以罚款，亦被称为是高球上的雷公。但是有一次他招致的罚款却与众不同，绝无仅有。1959年孟菲斯公开邀请赛，当同伴正要推击时，站在一旁的博尔特忍耐不住放了一个屁，声音响亮如雷，周围的人不禁轰然大笑。裁判气得决定罚款250美元，以惩戒博尔特违背体育道德的行为。一个屁值250美元，博尔特的气可够贵的。二、最荒唐的犯罪，放个屁判刑4年。1976年毛泽东去世，全国各地的大小单位皆设置灵堂悼念毛主席。广东中山县某单位一位妇女在全体默哀的3分钟里，忽然觉得自己要放屁，可是她知道这是在为伟大领袖默哀，就是天大的屁也得忍住不放，于是就尽比天还大的努力憋住不放。可是无骨之气发乎自然，出乎自然，人有你天大的本事也难以控制，终于还是被逐渐放出。放与憋之间的激荡，正如毛主席的教导，阶级斗争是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激荡斗争的结果，那一缕气不情不愿，别别扭扭，歪歪斜斜，缓慢中急促，急促中停顿地回响在庄严肃穆沉重悲哀的悼念大厅。严肃的哀悼场合间砸进这一声特殊滑稽的声响，无疑比爆炸了一颗原子弹还厉害。领导干部年长者知道这个时刻即便泰山崩于前也应射不变，核弹落于侧也需步步移，他们修为到家，憋住了，没有任何不当动静。可几个年轻人千忍万忍，在又长又怪的屁声中终于憋不住笑出声来。党政领导当场十分恼火，严厉地制止了笑声。这是阶级斗争新动向，追查肇事者，背靠背的检举揭发，不费吹灰之力就查出来了。放屁的当事人供认不讳，真心忏悔，当场求饶：我尽力忍了，实在忍不住，我对不起毛主席，我罪该万死，请领导宽大处理。最后该妇女被逮捕坐牢，因放屁对毛主席不敬罪，判刑4年。三、美国女乘客放屁臭味弥漫，飞机返航重新安检。去年12月4日，一架由美国田纳西州首府纳什维尔飞往德克萨斯州的航班在起飞后不久被迫立即返航。原来当时机舱内弥漫着一股浓烈的二氧化硫气味，出于安全考虑，机上99名乘客和5名机组人员返航着陆后重新接受安检，都是本拉登惹的祸。四、放屁丢官。某局长准备提拔一位科长，把该退休的处长替换下来，但有2位科长比较难定夺，一位能力强但不怎么会处事，另一位又太圆滑。局长偏向于能力强的那一位科长，但他又害怕自己将来吃不消。恰巧与科长一同乘电梯，局长放了一又臭又闷的屁后，眉头一皱，计上心来，便对科长说：你放屁了？科长连忙说：不是我放的。不久局长就提拔了另外一位科长升为处长。当别人问及局长缘由，局长说：屁大的事儿都担当不起，还要他何用？诚然，放屁遭灾够惨，
但比撒尿坐牢还是幸运的多。下面转贴一封控告信，因为尿裤我坐牢8年，这件事难以启齿，可都是我的亲身经历。事情是这样的，我们公司是临街的门面房，公司厕所的窗户正对着一条小巷，从窗外能看到室内人的上半身。这天早上我有点感冒，喝了很多的水，正想去厕所，碰巧一个重要的客户来交定金，我只有忍住尿先对付客户，好不容易把啰里啰嗦的客户打发走。我已经憋到两腿痉软，哪还顾得上把3万元定金交财务，胡乱往怀里一揣，几个箭步冲进厕所，迅速掏出鸡鸡，正准备发射的那一刹那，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窗前一个17、18岁的漂亮姑娘正面对面的看着我，她焦急地说，你有没有看到我的小猫？刚才它还在这里的。这时我的尿已经到了出口，我只能用手使劲捏着，男同志最清楚，对那姑娘说，小妹，我没见你的小猫。姑娘用疑惑的眼神看着我，没见，那你干嘛那么紧张，还挤眉弄眼的。我强忍着一浪一浪袭来的尿意，用极度压抑的腔调说，姑娘，我真没看见，你快去别处找找吧，我求你了。姑娘看我龇牙咧嘴的，更着急了，厉声说，别骗我了，你手里抓的是什么？这时我已经憋得快虚脱了，满头是汗，两手发麻，我抓的是我自己的东西。什么东西？你敢不敢让我看看？我抓的是我的鸡鸡。什么鸡呀狗呀，一看你就心里有鬼，快把我的小猫还给我。说着姑娘就趴着窗台往里看，我只有把快爆炸的鸡鸡塞回去，马上感到一阵滚烫的热流顺着裤腿往下淌，足足躺了1分多钟。我把双手举起来，用悲悯的眼神看着那姑娘说，小妹，这是厕所，我撒泡尿行不行啊？姑娘惊讶的张大了嘴，满脸通红的匆匆离去。我一个人看着湿透的裤子，吧唧吧唧直响的皮鞋，心想这可咋进办公室啊，丢不起那个人啊，干脆打开纱窗一猫腰穿了出去。还没等落地儿，只见黑影一闪，一个扫堂腿我就卧地上了，一副冰凉的手铐将我反铐了起来。头顶上一个威严的声音说道，好你个飞贼，盯了你几个月了，大白天你也不闲着。我摔得头昏眼花，大声分辨，不是我，我啥也没干，我只是想回家换条裤子。另一个声音恶狠狠地说道，啥也没干，为啥跳窗户逃跑？我听到吵闹声，楼上的窗户里马上伸出了无数个脑袋，周围也很快聚拢了几百个闲人围观，这些都是附近的，很多人都认识我，我们公司的老总和员工们也站在中间。我像是抓到了救命稻草般，带着哭腔喊道，陈总，是我呀，你快救救我呀。陈总用极其厌恶的眼神看着我说，家贼难防，我那么信任你，你居然敢斜砍潜逃。我的同事们也在小声议论，看不出来呀，平时装得挺斯文的。一个我心仪已久的美女同事用手指着我的下身，快看呐，吓得都尿裤了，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就这样，我被人赃俱获的抓进了公共安全专家局，因溜门撬锁、猥亵妇女、非贼的杰作、携款潜逃等数项罪名被判刑5年。后来又因为认罪态度不好，我态度好得了吗？我多次企图越狱，被加刑3年，至今仍在喝稀饭。我的悲惨经历通过我的好友发给你们，只是想告诉你，告诉那些被嘉奖的神探，有时候你亲眼看到的也未必就是事情的真相。另外，找猫的小妹，你的小猫找到没？你能不能来给我做个证啊？还有那该死的飞贼，咱们素昧平生，你的事儿老子全替你背了。正所谓运来铁石金，好运要闯进来，门板都挡不住。某科主持考试的学政，在与作师某尚书话别时，想套出尚书大人有何小困难需要自己解决。寒暄之后，尚书忽觉要放屁，就把身子欠了欠。学政以为时机到来，赶紧欠身叩问。尚书随口说道，只不过下气通罢了。学政虽不明就里，但仍记下下气通3字以备后用。后来学政在西安监考阅卷时，突然发现一名叫下气通的考生，恍然大悟，尽管下的文章一塌糊涂，仍要为第一。下气通之高中一不嗜学，二不损金，全靠冥冥中有人通了尚书这一关节，真可谓青草发时边修地，运通何须觅故人呀。